I'm now at the starting line of a half marathon held in Beijing. It sounds just like a normal race, but wait a minute, some of the runners look a little bit different. Yes, we've got humanoid robots running alongside humans in a 21-kilometer race for the first time ever in the world. Over 9,000 amateur runners and 20 robotics companies are taking part in this groundbreaking event. 我比较兴奋，因为确实是这也是全球首次的一些人形机器人陪伴一块跑的这个半马，感受一下科技的魅力，非常先进。 整个过程中，我们是换电是换了3次，然后呢有1次跌倒，那个主要是掉电，导致机器人瘫软。基本上换了一块电池以后，爬起来就是完全就是再继续跑。我们专门加了一个换电的功能，换一块新的电池进去，整个全过程不到20秒钟。那这个可以大大的降低我们中途宕机的时间。 This is history in the making. That robot just crossed the finish line. 今天的这个马拉松比赛呢，只是检验我们的技术成熟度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检验的一个场所、一个方式。我们真正希望的是说，机器人能够以后走入生活，能够帮助我们人类去解决一些我们人不适宜的工作。我们非常相信未来的社会是一个人机共融的社会。我们的小海应该是这次所有20多个参赛队里最迷你、最小巧、价格最便宜的。它可以去到一些比较危险或者难以涉足的区域。我们其实做的这个事情是为运动员递水。现在其实应用在工业的场景里面比较多。由于它非常先进的这种力控的一个技术，那我们现在是在比如说非常精密的、非常细小的一些装配的环节，然后还有一些表面处理。 这一款是我们的下肢外骨骼康复机器人，主要用于一些下肢运动功能障碍的患者做康复用的。此马拉松的意义啊，还是非常的大的，对科技和产业的推动也有相应的意义。那么对于大家对科技产业和人类世界的认知，也相应的意义。那么人形机器人这一次的变革，主要是在人工智能技术的加持下。 加速了这个技术的迭代，未来可想象的空间是千行百业都可以用到。那么这里面会有很长的路要走。Experts have said that they hope the public can embrace this competition with openness and encouragement. Humanoid robots are designed to serve humans, and each small step they take could mark a giant leap forward in technology for us all.